路路来，啊，去到公山入去咱的园区里嘛，我呢眼睛一亮，我感觉讲吼，我是来土耳其啊，无人知影我会对遐过吼，也无人会想讲吼，我迄个时阵会到位哦。安尼入去吼，规个园区是安尼足整齐，同时呢。环保站嘛，真多菩萨伫遐伫咧整理吼，资源回收，安尼分类哦。看到因安尼伫咧做的过程吼，是遐尼正尊重大地，一切的物命啊，真正是真感动哦吼。啊，佮看到啊有校长有老师退休呢。安尼呢，守护伫迄块土地，啊，阁有企业家吼，无管是年纪大，或者是中年、青年，或者是幼年呐，同款的爱心是安尼的平等，啊，的方向是同款啦。这是今年啊，我安尼从北往南行，从30几个国家的。自这人人种无同啊，语系无同啊，确实呢，拢是同一种呢的人文啦、啊。这呢，感觉地球啊，原来呢是这么正整齐。咱佛教讲啊，人间净土，第20多年前。在咱台湾大学的广场，班人啊合集在一起，甲因讲爱意欲人间净土。果然，是嘛？这个人间净土呢，已经呢现在咱的眼前咯吼。全球的住这人啊，拢是心中有法。用这份菩萨的精神入灵魂，伫咧做救人的工作，真正是予人真感动啊，也是真感恩。七七人间苦难偏多啦，咱的平安那会当点滴用心付出，汇合落来呢？这帮助人的力量，都是咱大家人都有一份啊！我这回从台北一路一路安尼落来，除了迄个30几个国家，当场呢也付出点点滴滴啦，贫困的国家嘛安尼伫咧付出啦，所以呢安尼一路滴滴落来，尤其是北部啊。中部啊，安尼呢，大家人迄种听到菲律宾的苦难，感恩家己呢会幸福，所以常常讲见苦知福，啊，都爱再造福，因拢有做到啦。就亲像要落来以前，咱台北呢有一位英语当时啊，那带着伊个。听说甲孙啊，专工呢落来到高雄，表达讲吼，要救济菲律宾，这种爱的力量啊，啊，从北安尼一直堆啊，堆到师傅啊，及时呢，甲这个爱的力量安尼来付出，咱大家人嘛是互相爱祝福与感恩。恩呐，这就是讲吼，人讲见苦知福，还要再造福啊，喜舍抚慰众生啊，也会当呢，会惠民定定上团是啊，咱人人爱有喜舍的心，就是叫做造福。咱会当愿意呢，为咱的平安去付出，这叫做福慧之功吼，在顶顶上团呐，帮助别人，
就是祝咱平安幸福的因啦。美国中西部啦，当时呢八十个更雷啊风哦，啊安尼呢沿路啦，直直甲卷起啊，好受灾的人啊，无数真多哦。住这人呢去看灾，沿路呢拢爱开始去付出。这是伫美国现在啊，个灾难吼真大。富有的国家是安尼个灾难，一旦受灾呢，嘛是真苦。啊，菲律宾呢是规个岛拢破碎去啦。吼、哦，咱住这人呢，现在啊，就不只是物资，上价值的呢，那就是人力吼、哦。看到了整个城市、哦、受过了这样台风的摧毁啊，这大地房屋跟人都好像呢就是变成了一种沉掉的、哦、心也成为那样的破碎的家园。但是经过了瓷器的两次的发黄后，所以人都已经呢在带动起来启发希望。我一路从北一直呢往南行啊，每一天呢都在跟菲律宾在互动中。他们救灾的过程艰辛苦大，真的是很辛苦，而且呢每一天每一天的进展感人的事真多啊。我们历次在台湾啊，有福哦，要感恩啊。来宏观天下，有多少人啊在苦难中，所以我们更要珍惜呢我们的社会的祥和。所以人人啊要净化人心，社会才能祥和，社会祥和，事业家庭才能平安啊。所以人人要化入心啊，行如华哦，啊，能普遍呐、啊、了解道理哈、哦，了解道理啦，在这个华的轨道上呢，才能平心和气哦，这都是我们要来净化人心的目标。在我要南下的时候，我们有四个大医院的医师们，大医王也已经呢到达了菲律宾，就是重灾区哈、哦。因安尼煎熬五天的时间哈、哦，投入不知道如何来描述他们的辛苦。离开重灾区要回台湾呐、啊。大医王啊，慈济人啊，到了马尼拉的机场，就听到了机场里呢，这个航空公司啊，广播的声音出来了，向大家在旅客哈、哦、说感恩台湾来的慈济人哈、哦，为杜鲁万而付出的。这样广播声音一出来呀、啊，机场的人呐、啊，响起了一阵的热烈的掌声啊！所以啊，爱的能量不可思议。我一路呢往南行啊，来到高雄，他们已经呢在一个重灾区啊，很艰巨困难的。他们走进去又归来了，得到了在马尼拉机场的
那一阵的热烈掌声，感恩台湾这一群大医王，真的是人与人之间啊，所需要的就是爱，唯有爱呢，能抚平人心的创伤，唯有爱呢，才能启发心灵的财富，心灵的富有，那人生呢，才会快乐，才是真幸福啊。